好的，主任，我马上过来。哎，徐佳啊，我有个急诊手术，这边你盯一下。哎，不，你别把我自己扔这儿啊！那要不你替我做手术去？哎，师哥，您慢走，您辛苦。老婆，我今天可能得晚点回去了。这儿有个紧急的手术，帮我心电通道。我想你们。回来了啊，睡了。哎，想死爸爸了。哎呀，我今儿也累死了。你困不困啊？我还好，我今天白天睡了。哎呀，老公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你不困最好了。我今天在医院做了1天手术，困死了。没事，咱们明天再说吧。你做1天手术的时候不困啊？别说，做手术的时候啊，反而还亢奋。这回家呀，一见你们娘俩，立马就散架了。咱们不都说好了吗？一人1个晚上，管孩子。那我也不能那么自私啊，只管自己家的。医院那么多孩子等着我管呢。彤彤呀，幸亏有你，有妈，我妈啊。你妈把月嫂辞了，你知道吗？喂，季总，你今天给我快递的那个文件啊，方案已经泄露给静宝了。幸好我在静宝那边有人，第一时间告诉了我。我现在正让同事加班加点修改方案呢。你是怎么搞的？对不起啊，季总，我一定查清楚，给你一个答复。还好没出什么大错。不过那个送文件的男孩哪里来的？看着没心没肺的样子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用这种人。肖经理，肖经理，谢经理，反正你们俩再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再给我打电话。齐律师，啊，那我们先走了。没问题。齐律师，哟，肖经理，什么事？有点法律上的事情想要咨询一下您。好。哎，是这样的，如果公司有员工损害了公司利益，但可能这不是他的本意，这类员工怎么处置才比较妥善？肖经理不是来找答案的吧？不，我想知道答案。要是套用公司法的话呢，这个员工轻则会被开除，重呢则会被起诉。肖经理既然来做法律咨询，就是不想走法律途径。作为企业高管来说，员工的问题99%都不会是法律问题，而是人情问题。知道了。再多说一句啊，专业的事情交给专业处理。谢谢。不好意思，迟到了。李总，
我的团队最近出现了一件泄密事件。昨天下午，我交给妈妈网的保密文件，在昨天晚上就到了竞争对手手里。如果不是妈妈网获取信息及时，造成的损失不可计量。我和妈妈网的季总通了气，我们一致认为是我的团队有人泄密。我没有想到这样的事情会发生在我的团队当中。哎，不是我根本就没打开过。既然出现这样的事情，我很遗憾，我只能请你离开公司了，艾米。我的团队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是我在管理上的疏忽和漏洞，我个人应该承担责任。我想请求董事会不要追究艾米给公司造成的损失和法律责任，一切后果由我承担。没生过孩子还没见过孩子奴吗？这不满大街都是吗？就是啊。没错，这个视频就是我发的。你当时为什么不炒了我？艾米，我留下你，给了你半年时间反省，你却浪费了，一错再错。我真的帮不了你。别装了，行吗？你把我留下来根本就是为了报复我、羞辱我，你这根本就是职场霸凌。你真这么想？对，你还不如当时就炒了我。你故意把我边缘化，让我在团队的地位还不如新人。你知道外边那些人都怎么看我的吗？你知道我这半年过得有多难受吗？所以你就泄露公司机密，出卖公司。你知道后果多严重吗？你又能得到什么？艾米，你知道哪种人最不能用吗？蠢人。做这种损人不利己的事情的人，就是蠢人。不留后的人就是心狠手辣。别说了，小点声。艾米好像是跟他时间最长的那个吧？反正我刚进公司的时候，艾米已经在。先是小黄，后是艾米。看来我们得重新背简历了。小蕊，你昨天没把宝宝的照片发到群里啊？忘了。哎呦，小明的姑姑和婶子这个念叨，说怎么不见宝宝照片啊？您发不就行了吗？干嘛非要我发呀？你发和我发的能一样吗？那长辈们需要的就是你们晚辈的这个孝心啊。对了，那个小明的姑姑说给彤彤发到群里的红包，你没收啊？妈，我不都跟您说了吗？别让家里人发红包，他们发了我再给发回去，还不够折腾的。这怎么叫折腾呢？这是长辈对小辈的一个心意。再说了，这红包又不是发给你的，那是给彤彤的，你赶紧啊领喽！你不能这个态度。
墨家人呐讲究这个礼数。我退群了。啊？不是你退群了？你太不给人家面了吧？不行不行，我赶紧给你拉回来。你这孩子太任性了，焦蕊，你这怎么这样呢？妈，我现在真的很累，我没有精力招呼那些七大姑八大姨的。这一点你得向我学习。小明他爸他们家兄弟姐妹7人，连他爷爷奶奶都管不了，他们就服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付出的太多了，从他们上学到工作到结婚生子，全都是我一手操办的。我让他们一点毛病也挑不出来我。您不累呀？我当然累了，那我得自己扛着呀。我为什么呀？我为了这个家，为了我男人，我把这个家里里外外都理顺了，维护好了，让男人在外面好好工作，多好啊！焦蕊，小明的工作多难呐，多累呀，你要多担待，多理解，知道吗？我也有工作。你不着急工作，那小明养活得起你们娘俩呀？这不是养得起养不起的问题。我和莫名我们俩已经商量好了，休完产假我就去上班。你现在心气儿高，等到时候家务活一忙累，你哪有心情工作呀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过来人。我们俩说得很清楚，产假一结束我就可以去上班。孩子是2个人的，凭什么我一个人累？知道知道，你现在不是还在坐月子吗？你着什么急呀？你现在呀，最关键的是把自己身体养好了，让宝宝吃得饱，长得壮。我去阳台透透气。我来。哎呦，妈妈腰疼，妈妈抱不动宝宝，缺乏锻炼啊。哎呦，来，奶奶抱。哎，焦蕊呀，回头我给你拉到群里，赶紧领红包啊。哎呦，奶奶来了，奶奶抱。哎呀，抱。欢欢，我走了。好，小溪，拜拜。拜拜。艾米，你把客户资料再打印份给我。都这么晚了，小溪，你们先回去吧。好的，香烟姐。来，帮我放一下，姐。哎，哎，豪哥。客人吃的是味道，不是花里胡哨的包装。那可是这色香味俱全，也不光是味道啊，那还有色，是吧？现在年轻人啊，吃的是情调，他们懂得什么是情调吗？是吧，豪哥？对，在这儿贫嘴，还不如多背几句英语单词呢。Dad, I have graduated from college 3 years ago. Do you think I'm still in high school? 艺不压身。哎，田师傅，您休息会儿，我替您照顾上。出去。哦。爸，我新公司是个女老板。我之前以为女的都挺事儿的，但其实
他是个大魔王。我同事说他呀，特别会设计陷害人。之前他有一个女秘书就被他给下流产了，然后还有一个特别强的竞争对手也被他赶走了。今天我还亲眼目睹他把一个跟他特别久的心腹给赶走了。有功夫关心这没用的，还不如提升一下业务能力。可是爸，他很信任我，他选择相信我。夏安姐，为什么你选择相信颜值啊？颜值很单纯。那我呢？你工作能力一般，也没什么上进心，人比较是非，爱耍小聪明，爱贪小便宜，这些小毛病，从你跟我第1年我就知道了。既然你那么不喜欢我，干嘛还一直留着我？我一直相信你会进步，会越来越好。那个视频是我录的，当时你老骂我，我真的挺心烦的，所以才想把那个视频发在朋友圈里边出口气。我不是故意要害你的。我知道。给妈妈网的文件是艾米发给竞争对手的。我当初让你开除他，你就是不听。他大学毕业就跟着我，是跟我时间最长的。舍不得啊？现在董事会还不知道具体是谁干的。一旦查出是艾米在给竞争对手当商业间谍，他就别想在这个圈子里混了。他不是商业间谍，他只是恼羞成怒，报复我。你要想保护他，就尽快处理，拖得越久，对他越不利。小安姐，我是不是特别蠢啊？艾米，你不蠢，但真正聪明的人绝不会走捷径。你不是一直想去西西里岛好好玩玩吗？刚好趁这个时候，好好出去玩玩。小安姐，你是不是对我很失望？艾米，我希望你越来越好。
导演也好，西西里岛也好，我还以为啊，你从来记不住我说过的事情呢。我从来没有想过，你对我也有期待。小安姐，你开除我，是不是为了保护我呀？自己慢慢琢磨吧。小安姐，你会不会给我写推荐信啊？老公，彤彤醒了，你不是说今晚归你管吗？归我。起来，起来呀！行了行了，起来了，起来了。你说起你倒是起呀！彤彤哭了，你没听见吗？去看看呀！你起来，你快起来呀！罗大早，那份调查报告不是你写的吧？不是我执笔，但是有我的思想在里边。思路和行文特点都是艾米的习惯用语，重写一份。哎，其实我也没想找艾米帮忙，我也没有想到她的人品这么恶劣，但是，她还想陷害我，亏我还请她吃了1个月的饭，我幸好老大你英明，帮我省钱了。那个，其实你也得理解我，你是我一个8尺男儿，实在是不想跟这孩子妈啊、孕妇啊什么打交道了。哎，我来到这公司之后，我感觉我都要疯了，一想到这帮大老娘们儿，我头都大。我告诉你，能够坐在这个公司格子间的，艾米，还有你口中那帮大老娘们，每一个能力都比你强100倍。你知道有多少女孩子挤破头都想得到你的工作吗？就凭你的学历、你的工作经验，想进西雅，保洁那关你都过不了。那你留我干嘛呀？我留你是因为我以为你是个有心的人。你说过你绝对不会做让自己不舒服的事情，可你现在所作所为，你心里舒服吗？你留下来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，是公司想留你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占了性别优势。公司的男员工太少了，所以你要搞清楚，你根本就没有资格和你瞧不上的大老娘们共事。你要还想留在这，证明自己有点别的本事，首先你要学会尊重每一个女同事，而且要学会尊重每一个你的女客户。你要再让我听见什么大老娘们，立刻给我滚蛋！小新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
莫大夫，我什么时候可以出院？等你什么时候不淘气了，我马上让你出院。大夫，可不能随便跟小朋友许愿，说到就要做到，要不然会影响小孩子一生的成长。你说的对，受教了。你是小新的父亲吗？他母亲呢？他是我哥，是个大律师。齐小新的父亲病重，有齐小新的母亲陪床，所以齐小新由我暂时看护。请你转告齐小新的母亲，他这次手术挺成功的，未来几天就多注意体温变化就可以了。术后6到12个小时，如果没有出现恶心呕吐的不适情况，就可以喝流食了。但是一定要记住，像牛奶、豆浆这类胀气的东西不能给他吃。你现在既然是齐小新的临时家长，那么就请你尽到临时家长的责任。你们法律工作者，不是更应该懂规矩吗？齐小新的表现怎么样？小新的表现很勇敢啊，做手术之前一滴泪都没掉。是吗？谢谢莫大夫，幸会。幸会了，齐律师。方便加个微信吧。好啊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你吃饭了。我们科呢最近在搞个宣传，是关注产后抑郁症，免费咨询产后心理的抑郁问题。您看这个能不能帮忙贴在你们诊室啊？啊，没问题，这是个挺好的活动。哎，那太谢谢你了。来，给。哎，好，再见，慢慢吃，拜拜。慢走啊。师哥，嫂子肯定没有这种问题吧？你看啊，我师哥又有耐心，脾气又好，又喜欢小孩，对老婆还好，最重要的，长得还帅，所以我觉得我嫂子肯定特别幸福。其实你嫂子性格真的挺好的，以前就没有什么生气的时候，所以她不存在着这方面的问题。女人嘛，偶尔闹点小情绪都很正常。但是师哥，我也觉得其实你也特别幸运，能有嫂子这样的好老婆。你想，你现在工作忙的是焦头烂额的，只要是嫂子她不理解，那你就惨了。不会的，你嫂子特别通情达理，而且现在我妈跟她妈妈一起照顾她，她没什么可操心的，每天就睡觉就行了。真好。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教瑞，孩子哭这么大声，你听不见呢？你怎么也不动弹一下啊？哎呀，宝贝儿，奶奶来了啊！哎呀，不哭了，不哭了。哎呦，你瞧瞧，没睡好，不舒服。不舒服，你叫我呀？看吧，我孩子哭的，你说。哎呦，宝贝儿，你的奶水怎么样啊？还那样。怎么回事啊？什么办法都想过了，你说还没奶，这奇了怪了。彤彤这是饿了。哎呀，来，我去给冲奶粉去。我跟你说啊，总不下奶啊，不是这么回事儿。你呀得配合，还是母乳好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母乳好吗？我不想给他最好的营养吗？又哭，哭，一天到晚就知道哭。我刚刚不是给你喂过奶了吗？你为什么还要哭？你到底想要什么？你快要把我榨干了！不许抱！一
哭就抱，一哭就抱，你这样晚上我也要抱着睡，我不能睡，我累死了。老大，这是我搜集宝妈们对这家月子中心的所有评论，还有我和他们的聊天记录，都打印出来了。好，我一会儿看。我已经把这几个月子中心的地址都发到群里了，你们分组去做一个实地考察，按照我发给你们的标准，一是卫生状况，二是硬件设备，同时也把集中托管和24小时1对1服务的利弊做个分析，有异议吗？没有。你呢？有问题吗？干嘛单问我？回答问题。我已经记下来了。好，那大家辛苦了，干活吧。我妈妈带着我爸爸去海边疗养了，我哥哥虽然很不开心，但是只好留下陪我。妈妈把你摆在第2位了，生不生气啊？无所谓啊，反正他们不管我最好，我哥哥从来不管我，我喜欢。那你到底是喜欢你哥哥不管你，还是喜欢你哥哥呀？都喜欢。王大夫，当做父亲什么感觉啊？很简单，就一句话。一个男人只有当了父亲，才知道什么是责任和幸福。你结婚了吗？我哥说他不结婚，不要孩子。知我者，其小心也。你那是还没有遇到对的人呢，到时候千万别打脸。期待打脸。这样的话，这个合同就没什么问题了。那今天先这样。肖总，这边还需要跟您确认。对艾米的处理，我很赞成。齐律师以为我处理的还算专业吗？我们周末有个活动，想请肖经理出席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时间？什么活动？关于职场女性面对职场困境，如何用法律手段保护自己，免受性骚扰、职场暴力以及性别歧视的。我们会在到场的职业女性提供免费的法律援助以及法律咨询。我想肖经理应该感兴趣。如果我有时间的话，我会去的。哎呦，睡得真好。儿子，回来了啊！小蕊睡着了吧？刚睡。哎，让你别这么早回来，耽误工作。家里有妈呢。我没事。今天娇蕊怎么样？哎呀，儿子，你给妈找这媳妇儿啊，可真是脾气够大的了，吓死个人，整天打着个脸。这也不吃，那也不吃，我第2个给他做，他也不吃。你说不吃哪有奶呀？
可怜着。今天又一整天没吃饭啊？可不嘛，就光哭来着，也不知道哭什么啊。对了，你大姑和你婶子今天下午来了，拿了一大堆礼物，她连门都没出，你说气不气人啊？我去看看吧。儿子，你知道你姑姑怎么说焦蕊的吗？说什么？说你娶这媳妇儿啊，自私冷漠，不关心孩子，也不爱孩子。你别让他胡说八道，这话千万不能让焦蕊听见啊。他因为没奶水已经很自责，已经压力很大了。我知道，我能说吗？你说他年龄那么大了，生孩子自己生不出来，还挨了一刀，等再生二胎还得等好几年以后，那就高龄产妇了，知道吗？我和你爸还指望着早点抱孙子呢。你看他现在不好好养身体，怎么给彤彤生弟弟？怎么给咱们老墨家传宗接代呀？是不是？你说呢？行了吧，我不会生二胎的。焦蕊啊，生二胎是我和小明爸爸的意思。这一来呢，让彤彤啊有个弟弟；二来呢，你们儿女双全，幸福美满。你看这多好的事儿，你咋老抵触呢？你说，你们想要二胎，找别人生吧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，什么态度，跟他妈一样，一点道理也不讲，说话特别难听。老婆，喝点汤吧。不喝。你这都闹了一整天了，肯定也没体力了。咱们喝点汤，一会儿还得接着闹呢。嗓子也哑了吧？来，喝口汤，正好润润喉咙。我不喝。哎呀，听话，来，喝一点，喝一点，润润喉咙啊！来吧。我说了，我不喝。你们眼里只有孩子，就你们最心疼孩子，就我是后妈，就我最自私，是不是？你们从来没有关心过我现在到底有多难受。你们一天到晚追着我屁股后面问我有没有奶，有没有奶。我是奶牛吗？没有奶给孩子吃，我不着急吗？孩子吃不饱，我不心疼吗？用得着你们时时刻刻的指责我有多么失败，多么无能？谁指责你了？你妈说什么你听不见吗？让我吃东西，不是为了我，而是为了让我再给你们家生个儿子。凭什么？我是你们家生孩子的机器吗？没有人指责你啊，也没有人这么想。你不想生孩子，我们就不生。身体是你自己的，你自己决定。我妈只是觉得儿女双全，这样才更美满一点啊。凭什么儿女双全更美满？你们家是美满了，吃苦受累我一个人。哎呀，你不要总是以受害者的心态行吗？你不想生孩子，没有人逼你啊。你没逼我吗？是谁天天嚷嚷着要孩子？是谁为了要这个孩子毁了我的事业？小蕊，你生这个孩子只是为了我吗？你自己不想要吗？东东，对不起啊，爸爸跟妈妈吓到你了吧？爸爸带你出去玩啊。